销联盟，咱拄仔有讲到迄个即个概念哦，来，即咱一定有一个概念伫的。什么是网络联盟行销哦？咱都有举例即个名的故事啦。啊，大家应该有听过即个淘宝网哦。其实现在市面上大家比较年轻的一些年轻人哦，他们会在网络上做生意。你们知道吗？其实，在网络上的一些拍卖也好，或者是 FB 自己在做一个网络的生意也好，我问大家，你知影今仔网络顶管99.9%的商品拢是来了啦？哦，这卖老骗，然后一定算足久啊！99.9%的商品拢是来了啦。你今日去夜市啊，你瑞丰夜市，99%那是来了啦。而且这些产品为什么会那么低廉过来？为什么会通路越来越多人都是从大陆进过来？其实淘宝网是一个非常恐怖的一个市场。那今天重点就是说，我讲这个的重点就是在于说，网络是一个无国界的一个市场，要赚钱，以后要走向就是我们的网络。那我们今天由博雅生技这间公司。我们已经有了好的产品，那再就是欠缺一个好的销售一个好的销售方式。好的销售方式就是我今天要跟大家来讲的网络联盟行销。哦，今天来参加这个课程的各位，大家都将会成为我们的一个经销。卖欢乐啦，我会叫大家标记，我会来解释什么叫经销，网络联盟的经销。那么经销这边，我先提一下哈，就是我公司这边会提供给经销两个东西，一个叫做专属网址，一个就是经销自己的后台。什么叫专属网址呢？每一个人上网，我们要去上网，一定要打什么？打网址嘛。打网址进到一个网站，这个叫网址。奇摩，雅虎奇摩，跟我第二个一模一样的雅虎奇摩的网址，全世界网址就是独一无二。所以前阵子才会有所谓的 IPv4 跟 IPv6，这是因为网址位置已经不够用了，才会再衍生出 IPv6。那么专属网址，每一个经销都会有自己的专属网址。我们把这个专属网址拿来做什么事情？我现在介绍给大家听哈。我们每天上网都会做一个聊天啊，然后去玩脸书。那么我们要利用专属网址，公司提供给各位的这个网址，要做哪些事情来赚钱？有六个方式哈。其实方式很多啦，我举例最常见的一些方法，有6个方法哦。我们现在都拿智慧型手机，大家拢有 Line， 大家有微信，再有家己你顶管有家己的朋友，微信有家己的朋友，迄个就用 Skype， 第二，这是第一种嘛，咱讲智慧型手机。第二个讲，有的人会写信啊，会发 mail 嘛，大家写 mail。第三个是讨论区，上面有讨论区，Mobile也是讨论区。论坛也是讨论区，很多网站都是一些讨论区。那讨论区会有什么？会有很多人在讨论一些事情。每一个这个旅游的也好，美食的也好，都会有讨论区。那奇摩的这个知识家，它也是一个讨论区。很多人都是在这种所谓的讨论区在发表一些事情，那就是会有人气。第4个就是网站，自己如果在座各位如果自己本身已经是在做网络生意的，有用 FB 在从事一个网络生意的事业，或者是有自己架设网站家己出来，这是规公司的有架网站的，这哪这样做？大概写这个部落格，前阵子新闻有报这个山西的写手文，写手文这个事件，写手文的事件就是现在在很多人都在做一件事情。利用发表文章，介绍一个新出来的产品，然后做一个开箱文的动作。为什么要做这些事？人的好奇心强，大家去看讲，这个新的物件出来，有人先去摕来试，先去摕来用，用了做评论。我这个人我要买，我是看这的评论，
哇，这个的人评论，去评论讲我要这样评价。所以现在越来越多人在写部落格，在写一个开箱的动作。哦，那再来就是我们刚刚讲的 FB 是咱台湾大家人最常用的一个社群网站的一个工具。那这些东西，我们可以把我们的网址，今天各位经销会有一个专属网址，我们把这个专属网址从这个用赖的方式，用聊天的方式告诉你自己的朋友，那或者是你有在跟朋友收发 email 的，也可以丢给他，把专属网址给他，那或者是你也会常常去上网去看一些讨论区啊等等之类的，你也当把你的网址打，过来你家己有网站，你也当把你的网址你的网站做一个连结，过来就是写部落格然后把网址附加上去，或者是脸书。那其实网址附加上去是最重要的，因为为什么？为什么大家要有专属网址？一个人透过一个消费者透过这6种其中之一，从你发出去的这个网址进入这个消费者就会属于挂在你身上，所以每个经销都会有每一个不同的专属的网址。安尼消费者还袂乱去，消费者袂乱去，即讲咱做经销的若袂乱去，袂去谈着，我们要利用提供的这个网址，然后去做这些事情，这是一些现在比较常见的一些事情，那就可以分享出去。有了分享，有了好产品，然后有了分享，有了推广，就有可能会赚到钱。只要有人从你这个网址进来，下了订单之后，交易达成，公司就会提拨佣金给你，提拨一个回馈给你，回馈奖金给你。那也很明确的，你是从这个入口进来的，所以就会记录这个消费者是你的，这个会员是你的。而且，刚好有人有问题，有问题的可以问OK。再来，我们的一个经销的专属后台等一下会跟大家介绍一下我那个公司的一个官方网站。那经销除了有专属网址以外，你们会有自己的专属的账号。每一个账号登录之后，你可以在后台，这是后台一个简单的界面你可以在后台看到说有哪些人来从我这个入口进来订的产品达成交易。那我可以在这里做奖金的领取、报表的查询，以及推广下载、个人资料修改。什么叫做推广下载？我大概解释一下。我今天给了各位一个网址，然后叫你们去贴，其实也没有什么吸引力啊，大家看电脑没力掉。所以我这些推广下载、推广来下载、推广下载的提供，里面会有非常多关于本公司的产品。文宣、文字介绍以及图片，会有非常多的内容，让你可以把这些东西下载下来，贴到你的这个脸书上面，那再附上网址，你的朋友看到会有什么？会有你这个产品的图片，会有这个产品的文章介绍，然后再加上有一个网址点进去看。这些人做这个动作的时阵，咱的这个大家有可能会做这个，就会有生意上来因为我们会把这个整个产品的一个资料都收集好，让大家不用再去想，因为今天保养品也好，任何一个产品也好，其实重点我们要懂。但是我们没办法像我们美容总监那么懂，咱无法度小人看你吧。但是咱爱会晓创啥？咱会晓做生意啦，爱会晓知这个模式，它是重要。这里就是一个流程的说明图我们一个消费者透过这6件事情刚刚跟大家介绍的这6件事情的其中一个入口，进入某一个经销的专属网址。我简称是一个子站。
从这些动作进来这个经销的专属网址之后，它所有的所属经销会员会记录同步到我们的官方网站，就是我们的母站，以及订单资料串联也会同步到我们的母站。那这个消费者在这样的入口进来之后，做了一个会员注册以及订购的时候，我们公司优博雅公司会做一件事情，就是送货以及收款。那我们目前的金流跟物流方式就一样，就一项就够了，就是 7-Eleven 的超商取货付款。因为 7-Eleven 超商取货付款太方便了啦，你只要去选择讲拎到上近的 7，24小时你什么时候要去拿都可以。而且 7-Eleven 当你的商品到了之后，它会简讯通知你。这个就是各位经销只要去做一件事，就是推广我们的推广自己专属的网址以及产品的介绍。产品的介绍，公司又已经帮你做好啊，你只要一下载落来就可以啦，会当打。然后无代志啊，你唔免出货，你若免去惊讲收无钱，由公司来担这个责任。公司来出货，公司来甲消费者收钱。然后在这个过程当中，如果消费者购买后7日无退货，因为我们的这个消保会这边有讲过，那网络购物要给人家7天鉴赏期的，7天鉴赏期退货的话咱若爱钱人啊，别当刚好，这是网络购物的部分，个这个电视购物的部分嘛。当然也是有分一些比较特殊产品啊，比如讲我买一个鸡卵糕，补一个，给我一只无好交感觉的，迄无可能的所以有分一些东西的。所以当这个订单成立之后，只要7日无退货，则经销的一个红利奖金就会确认。所以我们在经销的后台就可以看到你的红利奖金有过账的，就是有确认的会有多少钱。那再来就是说红利奖金这边会产生一个红利奖金，那么奖金比例是依照商品的类别有所不同。我们商品类别有所不同，因为每个商品有成本上的问题，当然每个商品的价位高低也不同